欢迎大家来到荣评说。全世界接种新冠疫苗的人越来越多，就当大部分国家逐渐放开限制，全力开始恢复生产的时候，一夜之间风云突变了。11月26号，世卫组织举行紧急会议，把新冠变异毒株列为需要关注的变异株，并且将其命名为奥密克戎。奥密克戎作为新冠变异株，传染性比德尔塔病毒有过之而无不及。一时之间，对于奥密克戎病毒的恐慌在全世界蔓延。在病毒发现地南非，奥密克戎已经开始快速传播。与此同时，世界上不少国家的入境航班上发现了该病毒感染的旅客。这其中，奥密克戎病毒也敲开了中国的大门。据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卫生署卫生防护中心公布，截至目前，香港输入3例变异病毒株感染个案。那么各国是如何应对奥密克戎的呢？据报道，由于奥密克戎自身的特点，世界上陆续有不少国家都开始宣布对南非及其邻国实施入境限制。但奥密克戎造成的恐慌不仅仅体现在了各国入境措施上，在其影响发酵之下，道琼斯指数开盘就跌，收盘时暴跌高达900多点。美国和欧洲的跌幅至少都在2%以上，一片的惨烈。为什么相比于欧美的恐慌，中国香港只是进行了报道呢？这就要先从欧美对待新冠疫情的措施说起。我们先来分析一下欧洲为什么会恐慌。因为之前欧洲大部分国家对于新冠疫情采取的措施是群体免疫，尤其是在新冠疫苗问世之后，由于大部分欧洲国家的民众都接种了新冠疫苗的缘故，所以进一步放松了对新冠疫情的警惕。也正因为如此，为了各自国家经济的恢复，打开国门，迎接其他国家的入境游客，为之后奥密克戎病毒提供了扩散的温床。于是在奥密克戎病毒在南非被发现之后，一贯以懒散著称的欧洲国家开始着急了。因为前期宽松的入境政策让他们不知道在病毒发现之前有没有感染者已经潜入了欧洲国家之中。于是他们采取了最直接的一刀切措施，从26号开始拒绝一些国家旅客入境，甚至个别欧洲国家禁止所有外国人入境。但不幸的是，即使欧洲国家反应如此及时，也终究难以幸免。据报道，英国、德国、意大利等国已经发现了奥密克戎确诊病例。如果欧洲国家再不加强防疫措施的话，后果将会不堪设想。那说完了欧洲，我们再来谈谈美国。美国的防疫政策与欧洲其实差不了多少。但美国之所以恐慌，除了入境防疫政策的原因之外，更重要的是新一波疫情很可能让美国国内本就危机四伏的大环境雪上加霜。之前，美国稳定民心、应对新冠疫情的手段简单粗暴，那就是印钞发钱。在过了一段时间，美国民众享受完了印钞发钱的实惠之后，这种手段的副作用便体现出来了。从去年到今年，美国国内出现了通货膨胀的现象，并且现在有愈演愈烈之势。可以说，现在的美国已经足够闹心了。上次印钞发钱的问题还没有解决完，如果再来一波疫情，美国无论如何选择，国家的经济都将会面临更严峻的挑战。那现在放眼全世界，美国应该是最恐慌的国家之一。美国的政客自己酿下的苦果，就只能自己来享受了。至于说中国香港，虽然在入境旅客当中发现了奥密克戎的感染者，与欧洲相比，香港自身严格的防疫措施可以让它将事态控制在一个可控的范围之内，不会造成扩散的风险。那据了解，在香港的防疫政策当中，也将世界各国根据疫情风险高低进行了划分，并且会实时的更新。对不同等级的国家，防疫政策也是不相同的。而且对于入境香港的旅客，政府还会严格进行核酸检测。从这个层面上来说，中国香港的防疫措施就是中国大陆的翻版，因此即使出现了入境的奥密克戎感染者，也不会造成太大的恐慌。归根结底是中国方面严格的新冠疫情管控措施发挥了作用，在奥密克戎已经拉响警报的情况下，变异病毒虽然冲破了中国的家门，但始终是翻不起多少浪花。西方国家因为自身的群体免疫政策闯下了大祸，至于如何补救，光靠关闭国门是解决不了问题的。对于美国政客而言，恐怕只能对新一波疫情带来的冲击吞下苦果，不能再印钞发钱了。如果政府还像跟之前那样去如法炮制，那么美国国家的国运有可能会就此葬送。